大家好，又到了中医保健小常识的时间。我们上次有跟大家分享我们咳嗽呢有分成寒咳啊、热咳啊、燥咳啊，这不同的咳嗽的种类，它痰的表现的形式呢，还有它咳嗽的症状呢，会有一些不同那但是有些人一到冬天就特别容易感冒，特别容易伤风咳嗽那是怎么回事呢？那我这边会建议我们中医呢有认为有6个部位呢，千万不要受寒那哪6个部位呢？我想大家最熟悉的就是肚脐，对吧？一般我们跟小孩子说，睡觉的时候你就算被子没有办法盖全身，不够大的时候，一定要盖哪里？要盖肚脐。因为肚脐一旦受寒就容易拉肚子，产生肠胃的问题，而且呢免疫力也会受影响所以我们一般睡觉的时候，有些小朋友我们都给他穿那个保护肚脐的这个腹兜，对吧？保护让肚脐要温暖嘛尤其是小朋友会踢被子，老年人也是一样肚子呢要把它保护好。那第二个我们要特别注意保暖的部位呢，就是我们的背部。我们背部呢都是阳经我们的那个阴经跟阳经阳经所走的这个部位主要在背部，所以它是输送我们身体的阳气的这个管道。所以这个背部呢，因为是主我们身体的阳气嘛，所以它把阳气呢输送到身体各个部位有温经散寒的这个重要的这个作用一旦你这个背部没有保暖，背部一旦受寒呢，我们这个肺部就特别容易虚弱，引起咳嗽啦或颈椎啦这些问题比较严重的话呢，还会产生这个腰痛所以我们冬天的话如果天气变冷的话，最好呢都带件外套或是穿个背心来加强背部的这个保暖，避免这个寒邪呢入侵。那第3个部位要注意保暖的呢，就是我们的脖子了我们的脖子呢这边有一些穴位像风池穴啦风门穴啦、风府穴这个都是寒邪非常容易侵入的这个门户所以我们外出的时候就记得冬天外出一定要围一个围巾，弄个脖围挡住这个风寒从这些门户来入侵。从这些门户入侵的话呢，我们那个脖子还有肩膀的地方如果受寒就特别容易产生酸痛尤其肩膀因为他穿那个露背装这个其实年轻人有时候喜欢穿那个，其实久了之后就会特别容易肩膀酸痛跟僵硬。睡觉的时候我们被子呢也尽量要盖住肩膀，让我们的肩膀呢保持温暖那还有呢，接下来就是我们要特别注意不能够受凉的就是我们的膝盖啦尤其是年纪大一点的膝盖呢，如果受凉会特别容易觉得僵硬酸痛所以你看有一些老人家就喜欢盖个薄的毛毯在他的膝盖上头或薄的那个衣物盖护住膝盖，那也可以穿护膝那这个呢也是一个保护膝盖的一个方式还有就是一个我们的脚底脚底呢因为是我们身体循环的最末端所以呢就比较不建议脚是冰冰的，反而我们会建议说脚要温温的热热的，头呢是可以保持冷静上面要冷静的，下面是要温暖的。所以我们可以的话就是尽量穿个袜子，穿袜子再睡觉。那有的时候我们的地板因为是瓷砖嘛，所以呢有人不习惯穿拖鞋我们会建议如果您的地板是瓷砖的话，我会建议呢冬天最好穿个拖鞋除非是木地板。我们脚底呢因为那边有肾经有一些穴位涌泉穴就在那边，我们要尽量避免呢直接接触到冰冷的这个地面。睡前呢我们也可以泡泡脚，泡脚的话呢我们可以泡到我们的小腿如果是膝盖有酸痛的话，可以再泡高一点，泡到膝盖以上也是可以的那利用这样子呢来让身体呢保持温暖，我想呢冬天就比较不会伤风，也比较不会感冒跟咳嗽了那我们上次跟大家提到说那有分寒热这个概念嘛，对不对？还有燥咳其实西医来讲它是没有这些想法，就是没有这样的区分的一个方法的那中医的话是有这样子的一个分类，所以就是变成说我们在处理这些症状上头就要看辨证来施治了那有人就问说那咳嗽啦我们可以吃一些水果吗我们会建议如果您咳嗽呢是寒咳我们上次跟大家提到的可能痰呢比较白白泡泡的，比较清晰的，然后常伴随着打喷嚏流鼻水的，那么寒性的水果呢就建议尽量不要再吃，那吃的话会让这个咳嗽变得更严重。那如果您是燥咳或热咳的话呢，当然我们还是要选择了因为这些比较寒性的水果有时候会让支气管会比较收缩
所以的话像如果说要吃那个一些水果的话，我们会建议像一些梨子把它煮一下是可以的就是要把它煮过的梨子不要那个生的梨子直接吃那这样子的话也可以帮忙这些痰呢排出体外。那么有一些人呢，他吃饱饭后或是睡到一半可能有胃食道逆流引起来的咳嗽，那这个呢就不单单是要处理我们肺部的问题，可能呢就要处理到那个肠胃的问题那个就是另外一回事。因为我们中医讲五脏六腑皆令人咳，也就是说咳嗽不是只有肺，不是只有这个肺出问题，那当鼻涕倒流我们是所谓肺这个脏象，鼻涕倒流也会引起咳嗽，那就要处理一些鼻子的问题，这大家比较清楚。可是除此之外呢，肝心脾肾呢也都是可能导致咳嗽的产生那因为这个部分呢比较复杂我们就不在这边跟大家一一做介绍只是说我们跟大家提醒的就是我们该注意保暖，我们要特别要注意保暖，饭后呢不要直接去平躺，如果是鼻子的问题的话，那要顺便连鼻子的问题，鼻窦炎这些一起把它处理好。那我想这样子呢，我们做好保暖的工作，然后避开过敏源的话，像有一些人容易过敏的花粉过敏温差过敏或者是一些尘螨过敏，把它避开。我想这样的话，冬天呢就可以好好的过了。希望呢大家因为要过年嘛，过年的这个期间，春节的期间呢外出很多人来人往比较多可能传染一些流感也好，一些病毒也好那大家呢要注意要戴口罩，特别注意保暖，而且要多喝温开水特别注意的话呢，我想就可以避开感冒避开咳嗽。那今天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咯。